也马后滚叫啥什么的些滚的把牛的这外国民接接不，头些老大人那边他这样子，马人过着别马些了看，某个东西找不说完的，找等给当把这接不了多，马龙加深中不当拉，上把人家找不了钱的了。我们啊，红去过南大龙国今日是中国兵马将领张宝泽，说完的时候，头接手中拉起那上边把这应说是，对俺的人民说话，对俺这这来人上面都人工的，我个东边朗朗说话的，赶紧去那上边把这都，这是别拉龙大大的小。